三峡水库会被泥沙淤满，从而报废吗？会不会成为第二个三门峡？受到泥沙淤积的影响，三门峡水库差一点就报废了，这也让许多朋友开始担心泥沙给三峡水库带来的影响。作为我国的王炸水利工程，三峡水库给我国带来了许多的好处，仅在发电和旅游方面给我国带来了效益，同时在航运和养殖方面它也发挥了许多巨大的效益。只不过由于面积十分大，它也会面临许多的问题，比如说自然侵蚀，又或者是地质灾害，这些因素会导致它的寿命大大降低。但这还不是最危险的，最危险的是泥沙淤积现象。当年我国的三门峡水库就被它害得差一点使用不了了。那么三峡水库也会出现同样的问题吗？我们先来看看泥沙淤积会带来怎样的危害。在上个世纪90年代之后，黄河里边的泥沙数量变得越来越多，因为周边的植被全都被砍掉了，导致水土流失严重，水土流失一严重，泥沙量也蹭蹭蹭上涨，当时的三门峡水库差一点就报废了，不管是防洪功能还是发电功能都发挥不出来。国家看到这样的情况也心急如焚，如果持续下去的话，耗资千亿打造的三门峡水库很有可能就成为了一个损人不利己的工程。为了能够把这一种现象给解决，国家安排了国内最顶级的工程师过来，在三门峡水库这里打了许多的孔，利用这些孔把里边的泥沙全都给排除出去。同时我国还修建了一个小浪底水库，让它来分担三门峡水库的压力。做了这一系列拯救措施后，三门峡水库的危机终于才有所改善。三峡水库会被泥沙淤满吗？解决完三门峡水库的难题后，人们又把目标放在了三峡水库上。三峡水库每一年的泥沙量预计达到了 2.5 亿吨，绝对不会比三门峡水库要少。尤其是在最近这17年，它的泥沙数量也是蹭蹭蹭的上涨。根据相关数据显示，里边的泥沙重量已经达到了18亿吨。现在来看的话，这些泥沙还不会对三峡大坝造成什么巨大的危害，只不过不能让这个数字再增长上去了，否则三峡大坝可能之后也会和三门峡水库一样。针对这样的情况，国家这边也立马就出手了，想到了两个很好的办法。第一个就是把里边的浑水全都给排除出去，第二个就是把清水全都给积极起来。这时候就得很好的利用长江的汛期了。每一年的七月份到九月份，长江这里的水流量相当的大，我国的工程师也正是利用这一个特点，让他们把河底的泥沙直接给带走，这样做就不用担心泥沙一直会堆在下面了。不过值得一提的是，每一年只有两个月的汛期，所以必须得好好利用这个时间段。等到汛期一过的话，人们就会发现里边的含沙量已经变少了很多，这时候我们又可以把这些水全都给留下来，让水位慢慢的上升。三峡水库被淤满的后果是什么？水位在上升之后，三峡大坝这里的发展就不会受到任何的影响。这样做的话，三峡大坝还能够很好的利用这些清水进行发电。如果说不这样做，会带来怎样的后果呢？当时我们在修建大坝的时候，主要就是为了能够让周边人们的生活得到改善，同时也把这些水资源给变废为宝。如果说泥沙数量太多，然后国家还置之不理的话，那就会导致水库的库容量变得越来越小，这样会给水库的寿命造成相当大的打击。最重要的是，水库很有可能会进入报废的状态，河床的地貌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改变，一些商船想要在这里来往的话，会变得极其的不方便，并且这样做还会让河床的高度不断的上涨，两岸地区人们的生命财产完全就没办法得到保障了。我国许多的水库全都被泥沙问题给困扰过，所以这也是我们需要解决的重中之重。你还有什么好办法解决三峡水库泥沙多的问题吗？